大家好，欢迎大家收看这期水煮澳洲，我是主播红茶，在这个寂寞的夜晚又和大家见面了。本期节目呢，我们介绍一下澳洲的这些牛奶啊，因为牛奶是我们生活中不可缺少的一部分。我个人呢，在国内很少喝奶，喝奶呢是从澳洲它养成的习惯，因为澳洲的奶实在是太好喝了。本期呢，我们基本上买齐了市面上所有的奶，还差几个品牌我没有买，因为我只跑了一家超市，有一些超市呢，有一些奶是没有的。然后我们市面上见到的几款奶的品牌都在这边了。澳大利亚的鲜奶呢，主要分成三大类：全脂的、脱脂的，还有低脂的。根据澳大利亚食品标准规定呢，澳洲市场的牛奶按脂肪的含量分成三种啊，其中第一种就是 full cream， 就是我们说的这种，然后这种 A2 的这种也是 full cream， 然后呢，这种呢就是我们叫的全脂奶啊。全脂奶按标准至少含有 3.2% 的脂肪，澳洲多数牛奶品牌含有 3.4% 的脂肪和 3.3% 的蛋白质。还有一种呢，就是我们说的低脂肪，就是 low fat， 这种奶呢基本上按标准不高于 1.5% 的脂肪，多数品牌在 1.3% 到 1.4% 之间，需要添加固态奶粉使得口味不会太淡，保证一定的钙含量。像比如说这种的A2 的，它就是 low fat， 你可以看到它没在外观上 full cream 和 low fat 没有太多的区别，它只有瓶子，你看这两个瓶子盖不太一样的颜色，所以大家在买的时候一定要看清楚了，这个是 light， 就是 low， 就是它是低脂的，然后这种呢就是写着 full cream， 就是全脂的。还有一种呢，就是我们平常说的脱脂奶，脱脂奶的脂肪的含量比例比较的低，基本上是 0.15%， 非常的低啊，也称为 fat free， 就是没有脂肪。当牛奶的含脂这个脂肪含量在 1% 到 2% 甚至 0% 的时候，其实呢相对来说我个人啊，我是不太喜欢喝的，基本上没有味道，就像水一样。一般呢会添加一些奶的这个奶粉来平衡它的这种口感和营养价值。很多人觉得脱脂奶和低脂奶比较健康，没有那么肥，我个人觉得并不对啊。首先它不好喝，其次呢，其实科学证明这不是正确的说法。脱脂奶和低脂奶最大的问题，它是没有营养，真正的鲜牛奶是含有很多的营养元素的，除了钙还有维生素 A、D、EK 等等等等等吧。但是呢，这些维生素是脂溶性的，也就是说当乳脂被提炼后，营养的成分在剩下的这种牛奶里非常非常的少，因此呢有规定脱脂奶必须添加人造的维生素，但这些维生素在缺乏生物酵素的这种辅助的情况下，很难被人有效的吸收。而且很多科学表明啊，如果这种比较难吸收的维生素大量的食用会增加你的体重，所以低脂奶和脱脂奶它在减肥方面的作用呢可以说并不是很大。很多亚洲人喝了这种奶啊，尤其是欧美的这种奶，它呢会拉肚子，其实这个是很正常的啊。其实不是说澳洲的奶不好，很多中国人在中国喝奶也会有这种情况，这是因为是一种病啊，得的是一种名叫乳糖不耐症的一种病。具体来说呢，就是你体内缺少可以分解这种奶的酶，无法分解和消化奶。实际上呢，世界上一半以上的人都有这个问题，尤其是在亚洲，反而欧美国家的人得这种病的人呢比较的少，可能是因为欧美国家的人从小就养成了喝奶的习惯，所以奶呢就没有断，体内呢一直有这种分解酶。I love cheesecake. You're lactose intolerant. I don't eat it. I just think it's a good idea. 如果你有这种病呢，你可以选择喝羊奶。你看，这个就是 pot， 它就是羊奶，写着羊奶。羊奶呢，它的这种脂肪的颗粒比牛奶要少1/3，更利于人体吸收，而且不含有牛奶中可能导致过敏的异型蛋白，更容易被消化吸收。而酸奶里面本身就有酶，可以帮助消化。我们平常呢，买这些奶的价格呢，并不是很贵啊，基本上澳洲的奶比水还要便宜。比如说最便宜的像 Coles 和 Woolworths 的奶， Coles 的这瓶奶它是 full cream 的啊，只有1块2.9毛，这是一升的。
所以在澳洲买奶很便宜，就算是两升的这种 A2 的，它也只是卖5块钱。其实 A2 的奶比一般的奶要贵，为什么 A2 的奶比较贵呢？首先它比较好喝啊，市场上很多奶都是分成 A1 和 A2， 如果这个奶没有提及它是 A1 还是 A2， 大部分都是属于 A1 或者是 A2 混合的奶。 A2 呢就是纯的 A2 奶，贵是贵的道理的。 A2 的奶呢，通常我们来说它属于牛奶中的爱马仕啊。 A2 相比 A1 更加健康， A1 在消化过程中可能生成一种洛非肽7的一种有害的物质啊，而 A2 不会。有些人 A1 喝多了容易得糖尿病，而部分婴儿喝 A1 可能造成消化系统的紊乱，但不是所有人啊，只是说有的人。所以市场上呢，很多奶都是 A1 和 A2 混着卖， A2 呢就是纯的 A2。所以说物有所值啊，我个人呢非常喜欢喝 A2 的这种 full cream 的奶。如果想收看更多水煮澳洲的节目呢，记得关注我们，我们下次再见，拜拜。